来，就这个响，就是凉车的时候响是吗？凉车肯定响，但是热车的时候有时候也响。小一过坎就嘎吱响啊，嘎吱嘎吱。工作台里边也会响。什么响声？就感觉那塑料板松了似的，或者类似这种空调出风口这种，塑料板松了。好嘞，我给你听一下。哎呦我操！就这个，对，这么响呢？来，我咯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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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下边还有个咯噔咯噔响吧？还有什么问题？还有，或者是这儿，或者是这个方向，听到这单这声了吗？就这个。这您听的是哪儿？我反正我开着是这一代，但是现在我听着好像左边。开始我就以为就是哪个塑料板松了。那个没了吧？你看现在响了。响了是这里吗？不是这。你猜着。靠！那我听着怎么是这里？真是，我听着刚才像这儿了，是吧？那破玩意儿能出那么大声？我一直听着是这里，差点把它给拆了。这响听2年。上面你要跟这贴一溜，就粘这个位置，别让人看见。我这儿粘一溜，它就不会响了。这个就这响吧，就是平高压的响了，都烂完了这个。一圈儿，哎呦我操！就这个，对，因为是凉车，没有，是吧？坐着比原来整了，整了吧？坐着就有感觉。它不松松垮垮的吗？一点反应没有，是不是？这肯定不响了，粘了。你看这摆臂不响了呢。正常的这声早就也出了。这个响声没了，这个声也没了，噔噔那个也没了，现在很整这个车。